老板，静音效果怎么样？发电机组本身是非静音设计，但是加装了我们的静音箱以后，就变成了低噪音款的柴油发电机组。就像这款康明斯150千瓦的柴油发电机组，就非常适合学校使用。这台150千瓦的康明斯柴油发电机组，选用的是康明斯6缸发动机，发动机型号为6CTA 8.3-G2，搭配全铜无刷斯坦福电机，内部设有消音室，箱体内壁贴合吸音棉，能够显著降低噪音。7米外的分贝大概在70左右，并且我们的静音箱由2厘厚的钢板所构成，室内室外都可以使用。